今天我为大家来介绍一款我们的新产品，这是我们一款手炒爆米花机。下面由我呢来为大家演示一下操作步骤。首先呢，我要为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机器的组成部分。我们机器分两大部分，一部分是我们的锅体啊，泡泡锅体；第二部分是我们的接料盒，然后接料盒还有一部分是我们这个调味盒。这一部分是我们的调味盒啊，有些客户需要各种味道的呀，可以在这进行调和啊。这是我们的调味盒，这是我们的接料盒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的煮锅体，爆锅体。就我们这个锅体呢，主分两部分，一部分就是我们的煮锅，第二部分是我们的煤气燃气灶。像我们这个是高效节能的，然后火力又是比较猛的一个燃气灶。首先呢，我们现在要把这个煤气管，机器的煤气管和那个我们的煤气瓶连接在一起。在这里我为大家介绍一下，我们这个煤气阀呢是高压阀，高压阀。一般的这个阀呢，你们就是可以不需要调的，我们出厂已经调试好了。首先第一步，我们来装这个煤气瓶。跟我们家里面装那个煤气瓶的步骤都是一样的啊，装那个阀门是一样的，左旋转扭紧，这样就可以了。OK。接下来呢，我为大家呢介绍一下我们的煤气炉，说包括我们煤气炉的结构和使用。这个阀呢，现在我手上这个阀呢，就是我们煤气炉的长命火。我们首先点火呢，就要先把这个打开，这个开关打开。然后这边一个阀门呢，就是我们煤气炉的大小啊，火的控制火力的大小那个阀门。首先呢，我为大家演示一下点火。我们先把这个长命火的阀门打开，然后我们的点火枪从这里伸到里面去，把我们的火点燃，是吧？现在火就燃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就开我们的大火，这样我们的火就打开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为大家介绍我们的三种原料。第一种，我们的球形玉米；第二种，我们的防焦糖；第三种，我们的专用玉米油。然后这三种原料每样是500克，玉米500克，糖500克，油500克，1:1的比例，然后我们再爆。下面很重要一步我要介绍给大家，在我们爆之前呢，我们先介绍一下我们的锅体的组成啊。我们首先把这是我们的盖子，先拿到放到一边。然后这是我们的锅体的进料口，这是我们的搅拌马达，搅拌旋转电动马达，这是我们的搅拌轴，和下面的我们那个搅拌液，这是组成我们锅体这个搅拌程序和爆破程序，首先呢，我们的搅拌马达是电动12伏的，我们可以用交流2.2代变压器，也可以用我们的12伏电储电池来连接我们这个。旋转电机的需求，首先呢就是说，还有一点，这是我们这边，这是我们这个旋转马达、搅拌马达这个开关，总开关，我们要使用，把电源配好之后呢，要把这个开关打开，然后我们来旋转，这是我们的调速开关，由这个调速开关，然后来加速我们的搅拌轴的旋转速度。越往右往顺时针拧，越扭的越多，我们的搅拌速度就会越快。越往逆时针拧越小，我们搅拌速度越慢。下面我们就来爆，我给大家演示一下。我们首先第一步呢，把我们的油倒到锅里，可以跟另一边开始拍一下。调到适中的位置，然后让它慢速旋转，先让我们的油温加热升高，
现在这个时候呢，我就为大家简单的说一下，这个时候我们的锅体在加热，然后我们的油温也在上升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把我们的玉米和糖准备好，等到我们的油温上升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，我们就把这个玉米放进去。大家稍作等一下。好，这个油温呢，我们就先可以用两三滴玉米试一下，放到里面，你看到它爆破的情况下，油温就可以了。好，爆了，看一下爆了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的一两滴玉米已经爆了，然后现在这个时候我们就把玉米整冻的500克玉米都倒进去。好，然后我们的黄焦糖500克添进去。然后我们加速，把糖和玉米混成一块，然后好。这样就可以，这个速度就可以。最后一点，我们把这个防爆盖，然后盖上。听到这个声音呢，已经是差不多的了。大家我们好，这个看到这个样子应该是差不多。我们现在就可以把火关上。把火关上，然后我们把这个收起来。好了，我们这一锅玉米就放好了。等我们这个玉米倒出来之后呢，我们就把它均匀的用我们的铲子搅拌一下，让它稍作散一下气，然后有利于它的胶性恢复。